进，老总，八二的董董恩给您送来的花儿和礼物。嗯，他怕您现在不方便，就在楼下等您呢。您看要不要见一下、嗯？来了，我看看，我看看。祝合作愉快，友谊长存。去吧，叫他。好，但这花儿呢？ 白花是送你爸爸的，他这是送什么爸爸？我看你市场分析写完没啊？想不想加班？做兄弟在心中，回见，友谊长存。喂，有神，是我，来我办公室一趟。 小罗总，嗯，进来。完了，怎么感觉楼总的心情并不是很美丽呀、啊？难道太阳花不够阳光，不够有感染力吗？小罗总，小罗总，我给你。 转账了五百，你记得收一下、啊。小楼总，小楼总，从进门到现在喊了三次小楼总，怎么，一天不见，这么生分啊？嗯、有这么对老板的老板娘吗？不是，您真的误会了，借我八个胆子，我都不敢自称老板娘，是不是？您未来的老婆。 一定是又聪明又漂亮，家世显赫，人美心善，比我高出一个宇宙，还比我努力。嗯，我怎么敢呢？都是同事们瞎传，您真的不要相信。不要相信啊！嗯、我看你倒是挺享受的。没有，没有，真的没有。我错了。说正事儿啊，你们包二的款结没结？没有。欧胜哥说我是狐狸精，不给我结。金包总，您找我。 这八二的款为什么没结啊？罗总，您是不知道啊，这董董恩为了行事方便，趁您不在的时候，冒充老板娘，到处招摇撞骗的，这尾巴呀都能翘天上去啊！行，那他们八二准备好的发票全了吗？全。法务部那边有没有什么疑问？ 没有。那既然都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钱给他们打过去吧。好、啊。啊、哦，还有一点啊，我们个人情感和工作还是得分开，嗯，不能影响了整体的工作进度。哦，我知道了，罗总。去吧。去吧。嗯。<coughs> 你真好，您不但没有怪我，还帮我，您就是我最好的甲方，小楼总，我会为了你。别觉得一束花、一点礼物就能让我消气。如果说这就是你道歉的诚意的话，趁我没生气，出去。好。哦、风样的女子。 还挺快。 祝你好心情，好晴朗，祝祝你好风光，好风光。太好看了！这玫瑰到底是谁送、哦、漂亮！哎、<呦>怎么啦？哎，哇，谁送嗯嗯,嗯啊，好大的一束 r 大清早就给你送过来了。我，对，祝你好心情。你走<的>了走了，告辞了。也不留个名儿，谁呀、啊？ 小谁？啊，董小姐，你好，我是三角集团的苏琪。什么集团？三角集团。三角集团是谁啊？苏琪。苏苏琪。真的，是我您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派人把花送到了牡丹公司，就是想给你一个惊喜。啊，是这样的，苏总，我我这个人有鼻炎，对这些花草都碰不了。您送我花到底干嘛？董小姐是个爽快人。 所以我想约董小姐的时间，一起吃个饭，聊聊天儿。哎呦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最近工作特别忙，真的没有那个时间。董小姐，你三番五次的拒绝我，是不是因为当年的事儿啊？当然不是，您您想多了。对不起，我真诚的向你表达歉意，就让当年的事儿过去吧。如果你需要什么帮助的话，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会尽力帮忙。您的好意我心领了。 等到呃咱们天时地利人和的时候，我一定去赴约。我我还有事，先不跟您聊了啊，拜拜。走<懂>。还帮我，我信你狗命、嗯。嗯嗯嗯。罗总好。花不错呀，看来跟苏总的关系也不错。我跟苏总，第一次联系。 您看，我连他电话号码都没有，看，看，相信了吧？您才是我的假中之假，假中之假呀！嗯、那你来给我解释解释，这备注为什么是铁王八？嗯、过来。 听我解释。解释这“铁王八”不是你想那个意思，“铁”是“铁面无私”的意思，“王八”也不是“鳖”，“王八”是“甲方”的意思，所以连在一起就是“铁面无私的好甲方”。好甲方，别啊，接着准对不起。 明天有时间吗？我能请您吃个饭吗？就，我可不敢当。您现在可是我们牡丹的铁王八了。别呀<有>，来，这饭得我请。明天晚上七点，地址我再通知你。不是小老总。 难不成，苏启真的在追她？啊，怎么可能？不,不对，叔叔当年就是心脏病去世的，你注意点啊，别不当回事。不至于吧？ 而且还能每天监测心率，还有报警功能，还挺智能，不错。 晚上好啊，董总。别别别，您叫我小董就行了。哎呦，王总，嗯、我说你今天真帅啊！你这都不灵不灵的，闪的我都睁不开眼睛。我这不是因为跟你吃饭吗？总不能太过于懈怠了。啊？你现在可是掌握着我们牡丹公司的命运，铁王八。对不起对不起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别跟我一般见识。走吧，定了位置。 说这儿环境真好啊，嗯，还喜欢吗？喜欢。不是，小老总，你这请我吃饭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没什么事儿啊。你们八二作为我们牡丹长期的合作伙伴，一直以来尽心尽力、任劳任怨啊。我作为甲方，难道不能请你吃个饭吗？能。不是，这突然。 请我到这种地儿吃饭，我我有点不适应。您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那董总既然这么直率，实施会准备怎么样？哼，就知道这个铁王八没好事儿。我们现在正在做方案，然后再挑选合适的这个地点。嗯，娄总有什么高见吗？没什么，你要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提出来，我亲自帮忙。娄总。 我说你真是太好了，你说你那么忙还要帮助我们，我真是太感动了。但你也放心，这点小事儿呢，我们爸是可以做好的，就不劳您费心了。嗯，你以为我想从你这里得到什么好处啊？难道不是吗？那你觉得我想得到什么好处？ 你不就是想让我在试吃会上放放水，帮你们拿下无人便利店的独家酱料合作？那你会吗？当然不会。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我董诺恩岂是那么容易被收买的人？不容易被收买，我就放心了。啊？ 我相信你。哦，楼总不是想收买我，而是怕我被别人收买。人性呢有些时候很容易动摇的，尤其是遇到那些不择手段的人。小楼总，我董董恩是什么样的人，你还不了解吗？况且我对咱们牡丹公司的酱料是非常有信心的。嗯，开吃吧。 唉，说你挺有眼光的，怎么手这么笨？都没吃过，来吃这个。谢谢小老总。 哇哦！啊啊啊啊！干嘛呢？你看到这个不会想到那个特效吗？咚咚咚咚！别玩了，吃饭啊！好的。哇，这个肉也太爽了吧！真好吃。嗯，真的是。 七分价钱一分货。我长这么大第一次吃这个。哎，嗯，下边腿也有肉啊嗯。嗯，嗯，嗯，哦，长手了。嗯，没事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来，吃这个吧。 我怎么觉得这个铁王八今天特别温柔呢？铁王八，啊？啊？我说你手机通讯录里的铁王八什么时候给我开了？现现在现在立刻马上。 不错啊，下次随时抽查。一定一定，少罗总你也吃一个吧，都光给我吧。 一切正常，很好,好。参与试吃会的商品单子我已经给你了，当天我也会一起过去，看看研发的新款酱料是否有机会作为隐藏款推出。反馈晚一点没关系。嗯，行，那一会儿我看完了之后再给你反馈啊。哎，先挂了啊。哎。 哟、嗯，你们俩怎么来了？工作时间结束了啊，现在是三剑课的时间。我,我怎都没起看球了？今天晚上有球赛。我这吃的还有吧？重温一下咱们三人之间的故事。啊，都在呢。哎呀，不是，好不好？突然来看球了。明天一早试吃会那场地，我得去看看情况去。今天不陪你们了啊。不是，这事儿你自己去干嘛？我让我部门小孩去不就完了吗？哎、这事儿，还真得我自个儿去啊。你们看吧啊。 今天不聊工作，咱就看球。你俩真磨叽，一天到晚婆婆妈妈的。哎，这话说的可不对，是她啊。太平洋的警察，说的话多，操的心也多。这个说的不错，不是？你怎么这么嘴碎心宽啊？哎，我说你俩真是一唱一和哈、啊，说起我来，这搭配的 perfect，完美。完美 又说是吧？又开始了是吧、啊？我去拿，能说就说，八卦别人、撮合别人的时候。说的特别对啊！每当这时候特烦人。现在下半时的比赛就快要进入伤停补时了。翻身农奴把歌唱，幸福的歌声传四方啊。 这么开心呢？遇到什么好事了？哎，我长那么大第一次当甲方，我能不高兴吗？哎，可以啊，让我来采访一下万钧乙方的董小姐，第一次当甲方的感觉如何？一个字儿爽、嗯。跟你说呀，楼渊和苏琪，哇，那个态度呀，一百八十度的转变，又是送花，又是请我吃饭，嗯、你说这搁在以前。 哪有这待遇啊！都是我求着别人请别人吃饭，人家都不跟我吃饭。太好了，两个霸总围着你转，哎，想想觉得好幸福啊！哎，呦，我跟你说，今天那小卢总还给我扒那个蟹腿，那个螃蟹，怎么老大哥？哎呦，哦、你这放在以前我根本想都不敢想。哎，卢总对你这么好，你就没有一点点的心动吗？你想什么呢？他不也是有事求我才这样吗？我们就是很单纯的甲乙关系。 抛开工作，爱情也是生命中最重要的一部分。行行行，别说我了，说说你吧，你跟马事儿到底怎么回事？都这么久了，谈恋爱也没谈明白，分手也没分明白，我还夹在你俩中间，给你当那个那个信鸽。打住！啊。分手的前任就是死了，我为什么要跟死人说话？再说了，他还没有主动跟我联系呢。哎，那你跟你刚分手那前任可不是这样，啊。你可接人电话啊？我那是让他还我钱。啊呸！你呀、啊。 就是对事儿事儿双标，那是他活该，冷暴力分手男人不值得被原谅。再说我已经断我，我现在只想工作，我只想赚钱。这工作也可以谈恋爱，这不耽误的。哟，那你之前还说你是一个没感情的赚钱机器呢？不是啊，如果能在顶峰相遇并肩作战的话，就算是赚钱机器，那也想谈恋爱呀。你变了，你以前不是这么说的。 这爱情事业双丰收，那才是人生赢家。嗯，你说的呢是理想中的完美爱情故事，可是现实当中两个人真正……算了，我跟你说不通，我要睡觉去了。我怎么觉得这个铁王八今天特别温柔呢？想什么？多难想什么呢？他可是你的甲方。好好工作。 满山红，大、嗯啊啊、歌唱，幸福的歌声传四方，巴扎嘿，呼、哦。哦